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手工博主 Cila。这期视频是关于钩针的，新手学习钩针需要准备什么样的材料，以及钩针的基础针法教学。先说说学习钩针所需要的工具，首先就是钩针以及毛线。相信很多新手不知道买多大的钩针，一般5股毛线用到最多的就是3号钩针，这是最常见的。淘宝上可以成套的购买，也可以单支购买，也有更小号的钩针，那就是适合钩蕾丝线以及特殊线的。更大号的钩针适合布条线以及手绕的线。我刚开始学钩针的时候买了2套，一套是粉色的这一套，另外就是我在视频里经常用到如意的这一套，都是常规的针号，从0.75最大到6号，我买的价格都是在10几块到20块钱一套。反正我买的这几套钩针重复的挺多的，如果不需要这么多的话，可以单支的购买。之前我看淘宝上还是很多都是成套购买的，但是现在成套的已经很少了，而且花样也多了很多。之前有那个日本的广岛钩针，我当时还想买一套做收藏，但是现在有很多外形相似的钩针，价格也很便宜。如果现在想购买钩针的话，大家一定要注意的就是钩针的头，就是这个部位，如果特别钝的话，勾起来不是很方便，可以找做的比较精细的一点的钩针。可钩牌钩针是潮州的钩针，一直以来备受好评，不过价格就有一点贵，大概就是20块钱一支左右。我现在用的这套上面有如意2个字，所以我觉得寓意挺好的，而且用的还挺顺手，我就一直没有换。钩针说完了，我们接下来说一下新手必备的工具。首先第一个，这种记号扣，刚学钩织针目有些记不清的时候，就可以把这个作为记号别在钩织物上，还有记行数也是很方便的，不用多了，就4、5个就足够了。还有一个就是这样子的粗的毛衣针，需要缝合的时候用这种针很方便，就可以把毛线穿进去。其实工具就这3样，只要选择好自己适合的钩针就可以，就是合适的针号，这样钩织起来不是很累。还有一个就是这样的小剪刀，这样的小剪刀在你钩织的时候，想剪个线头啊什么的会比较方便一些。但是其实最主要的就是这3个工具。还有网上也有一些图解的书，对应的针法也有对应的图示，基本上都是大同小异。然后我给你们看一下我之前在网上买的这几本书，这是第1本，这是第2本。当时想给我姐家孩子钩衣服来着，而且里边衣服真的超级好看，蕾丝的小物件，还有这个宝宝鞋。而且我觉得以后如果学会了钩针，然后有时间的话，也可以按照这里边的小衣服给自己也钩。如果用蕾丝线的话，钩一个睡衣真的也挺不错的，就这样的。钩一个白色的睡衣也挺好看的，这上面也是有图解的。不过我还是喜欢自己研究一些物品，串珠也是更喜欢自己创造。就是我们这儿有图书馆，就是省图，河北省图书馆，就里边有一整面的墙也都是那种手工的书，有缝纫的，也有还有教中国结的这种。如果有时间的话，可以去图书馆看一看。其实学习钩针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让你的手变熟练。就是我一开始刚学习钩针的时候，就给自己找虐，我就钩了一个特别大的毯子，现在铺在了我的床上。然后就是这个季节盖的话，包括夏天开着空调盖这个毯子也特别舒服，而且这种心里高兴的感觉是没有办法代替的。它这个毯子是一片一片的，就我刚开始钩的时候歪歪扭扭，而且大小不一样，等钩到最后了，就每一片大小都差不多了，这个时候你的手也比较熟练。接下来给你们看一下我其他钩织的物品，这个就是我用特别细的线然后钩织的我的名字的缩写，当时是缝在了一个我用缝纫机缝纫的一个垫子上。这个是我根据书上的图解然后钩织出来的一个装饰品。那这个就是我床上的这个毯子了，用的是5股的宝宝棉，钩织了大概1个月的样子，是之前我上大学的时候钩织的，尺寸是1.5米乘2米。这个也是5股宝宝棉钩织的杯套，是给我妈钩织的。我妈当时说，人家别人都有杯套，你也要给我钩一个。别人都是让自己妈妈给钩东西，然后我妈是让我给她钩东西。这个是当时看《驯龙高手》的时候给自己钩的一个围巾帽，就是乌鸦仔，太可爱了。当时我可着迷这个电影了。这个是前几年鸡年的时候给我朋友钩织的一个小礼物，这个是可能我当时是嫌我的笔筒比较冷嘛，给它钩了一个盖子。这个是我当时钩的祖母格子，就是这个包的时候钩织的祖母格子。这个就是我姐家孩子出生那年给他俩钩的礼物，就2只小猴子。这个就是我朋友去年去东南亚玩的时候给他钩织的一套比基尼。那接下来我就演示一下基础的针法。
那么以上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喜欢我的话，记住关注我，以后我会多多更新手工视频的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